关注 WCBA， 这场比赛是四川女篮主场对阵山东，贾赛奇的三分球漂亮，李梦的助攻，四川开场打了一波12-4。由于是面对老东家，所以呢，王思雨这场比赛根据回避原则呀，并没有出场。这边曹俊敏还了一三分，好球啊，这你来我往啊。李山的防守，李山对李梦，好传球啊，李梦这球传的太突然了。韩旭跟李梦之间的配合啊，真的只需要一个眼神去交流，太默契了。好，杨恒宇错位打高送，霍南呀转身后仰，还诺维斯基那招，高送推进，李梦在篮下了，夹击来了，这球传给韩旭的时候出现失误。山东队打转换，控球的是乔燕姿，赵雅卓出来接应，扫地手交给曹军伟，直接拔三分了，好球！曹俊伟可以啊，连着进两个三分球，这样比分追到了10-14。贾赛奇摆脱对手，再给高颂，再给李双飞，嚯！双方干嘛呢？这是三分球大战，一边进两个三分球。目前的比分是17-10，四川队领先10分。乔燕姿在等中锋空切，好的，杨恒宇面对韩旭勾手，韩旭还是高吧，自投自抢，中距离还是没有。韩旭确实身高太高了，最新的数据是达到2.11米了。李双飞中距离没有，因为这场比赛啊，王思雨打不了，所以呢，李双飞获得了首发机会，而且会有大量的出场时间。李山这个曹军伟做一个抢，再来还是给到了杨恒宇啊。这段时间杨恒宇主攻点，但是进球的效率啊并不高。反击看看，再打内线转身漂亮，还是四川队进攻效率更高。韩旭2.11米的身高，具有非常好的投篮手感，拥有这样的中锋啊，真的是教练员的幸福，太幸福了。山东队三分打铁，李梦篮下，哦哟，犯规犯规，赵雅卓犯规了。不过这犯规值啊，像这种犯规就是就得狠一点，要么呢我就不犯规，要么我就狠一点，不能给对手2+1的机会。当然了，前提是咱不能冲人去啊，咱不能伤人。李梦两次发球，第一发进了，两发全中。随后山东队也利用罚球得到四分，现在比分来到了22-14。杨恒宇面对着韩旭啊，脚步，这个脚步呢还是不够灵活啊，不够梦幻。哇，这球想玩个羊的没玩好，二号是张邦来追身两分球，急停中距离，呵呵，韩旭两次防守啊，一次是防住了杨恒宇，另外一次这个篮板是在对手的头顶上摘的，小对手交给李梦，哇，李梦出传的非常快，好球。你看杨恒宇打韩旭打不了，但是韩旭打杨恒宇一打一个呀。两次发球啊，第二发没进，两发中一。还是杨恒宇在高位策应，面对韩旭快出来接应啊，山东队，哎呀，这李山面对熊中仪的防守，哇，这球太难了，没进啊，篮板球还是韩旭的。现在呢，四川队上了大量替补，唐子宁和熊中仪都上了，李梦强行上篮呀，2+1，霸王硬上弓，没办法。那李梦打这种级别的比赛，他说实在是太轻松了。看那个新闻说，据说啊，四川要签那个坎贝奇了，不知道真的假的。我还特意去四川官网看了看，反正官网没说这条消息，没确认这条消息。
我记得坎贝奇不是拍片去了是吧，那不打球了。但是没办法哈，这个为了美金嘛，如果真的引进坎贝奇，那四川队确实现在真的是无敌了。实际上这赛季有几支球队还是比较有竞争力的，比如广东、内蒙古和江苏这三支球队，他们一旦有了外援啊，如果四川队没有外援，其实季后赛是有的打的。如果四川队引进坎贝奇，这就没法打了，因为他这个三名国手啊，实在质量太高了，再加上王丽，再加上高颂、王雪萌前国手，再加上几名北师大毕业的那个大学生球员，四川队实在是太强了。现在这个四川队已经领先12分了，山东还是以这失误呀，张王来轻松上篮得分。山东是以杨恒瑜为轴，但是杨恒瑜这种策应球能力其实并不是特别出色。裘燕姿，我这打韩旭啊太难了，那看不见框，韩旭反过来就是一三分，嗨，也没辙了。韩旭就是大魔王呀 ，WCBA 赛场上大魔王。周静还是给杨恒宇，手递手交给乔燕姿。哎，这球好，这球，嗨，好不容易打了一挡拆射线的好球，这杨恒宇没上进，还是忌惮韩旭的防守。17分了已经，韩旭好传球，韩旭助攻，这是唐子婷篮下轻松得分。你看韩旭的策应球能力就特别强。杨恒宇，从这次对决来看，杨恒宇跟韩旭之间啊，真的差距是巨大的。好传球，又漂亮！四川队分享球权非常非常出色，又是唐子婷，这里中距离。其实李梦其实可以投，但是李梦还是吧，挺无私的。助攻小妹妹，让你们找找手感。已经是21分的差距了。手递手又出现失误，张文来抢断给李梦。哇，李梦上篮成功了。这样四川打了一波流，比分来到了39-16，领先了23分，一局也奠定了胜局。最终四川队也是大胜山东30分。